亲爱的弟兄姊妹们，欢迎收听今天的10点晚祷。今晚分享的经文是约翰福音10章11到12节。我是好牧人，好牧人为羊舍命。若是雇工，不是牧人，羊也不是他自己的。他看见狼来，就撇下羊逃走。狼抓住羊，赶散了羊群。经文分享完了，我们一起祷告。亲爱的主啊，感谢你做我们的好牧人，为我们舍命，救赎我们脱离仇敌的辖制。主啊，在这个世界上生活，我们会遇到很多危险，有各种各样的声音过来，诱惑我们离开你。我们有时无法分辨哪个声音是正确的，甚至会跟着错误的声音走，渐渐远离你。主啊，求你帮助我们学会分辨，不要迷失在各种声音中。主啊，你告诉我们，在一切混乱之中，只有你是好牧人，我们应该听从你的声音，走正确的道路。雇工看到狼来，会把羊撇弃，自己逃跑了。但你不一样，你会用生命保护我们，拯救我们。在这个世界上，我们就像迷失无助的羊，是你寻找我们，带我们回到你的怀中。主啊，让我们明白，你是值得我们一生去信靠的好牧者。你为我们舍命在十字架上，使我们从罪中得释放，得着新生命。你不因我们的软弱而离弃我们，也不在危险临到时丢下我们。即使我们偏行己路，你仍然以不变的爱呼唤我们。主啊，求你帮助我们看见这份爱，不再被世界的声音迷惑。主啊，我们算什么？你竟怜悯我们，定义要拯救我们。求你赐给我们分辨的能力，使我们能认出你的声音，坚定地走在你所引导的道路上。主啊，让我们看清这个世界的虚伪，那些我们自以为靠得住的人或事物，就像雇工一样，危险临到就会逃跑，把我们暴露在敌人面前。主啊，唯有你，我们的大牧者，是我们坚实的后盾，让我们在一切的环境中紧紧抓住你的手。求你亲自做我们的保护，坚固我们的信心。愿我们一生都在好牧人的带领中安然前行，直到见你的面。如此祷告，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们。